眼闻师太正搀扶着跛脚的慧远师太在院里查房，走到一间屋子旁，就听到屋内东西打碎的声音。两人疑惑地走上前去拍门询问，却发现门没有关严。推开门一看，顿时吓得尖叫起来。只见一具戴着天王面具的尸体躺在地上。慧远师太因为自己腿脚不便，便急忙让眼闻师太去叫人。不一会儿，元芳和狄仁杰就率先来到案发现场。只见一把剑横在尸体的脖子上，旁边的墙上还有一滩血。正观察着，皇上等人也来到了屋内。元芳恳请和狄仁杰一起彻查此案。得皇上首肯后，狄仁杰便开始检查尸体，却发现旁边有一个破碎的罐子，还有一滩不明液体。他用手指蘸了一下，放在鼻尖闻了闻，却突然听到身后的眼闻师太喃喃道：“罐子怎么会在这里？”狄仁杰听闻，立马转身询问他。眼闻师太告诉他，这罐子他们一般都是放在后院里的，